七月，行走在台湾西部的乡间，已可见到嫩绿的稻苗迎着晚风摇曳，部分的田地还可见到农民在映着云天的水田中插秧，株株的秧苗都是农民种下的心血与希望，希望这批的稻米可以丰收，希望这片田地可以产出好米。沉默的土地默默承受终年无休的榨取，虽然有化学肥料补给，却无法滋养西部农田的贫弱，农民终年辛劳，换不到该有的报酬。来到台东县池上乡的万安社区，我们看到和西部农村截然不同的故事。池上乡位于花东纵谷中一片最开阔的原野，由于稻米生长的环境优良，农民勇于接受新的观念，提升耕作技术，让池上产好米的金字招牌闪闪发亮。目前池上米不单是以重量计价，同时米的品质也列入计价，各碾米厂依据稻米的实位值、完整率、容重量等数值给稻米评分，什么样分数的米就是什么样的价格。这样的做法也迫使该地的农民去思考如何在产量与品质之间求得最佳平衡。同时，为了不让金字招牌褪色，乡民们更是成立组织，进行技术交流以及引进新的技术。其中又以陈协和碾米工厂第三代经营者陈正宏最为积极。陈正宏一听到工研院的稻壳碳化技术，能够将稻壳碳化成为稻壳碳，这个就是我这几年一直在思考的问题了。因为你如果说土壤不去改善的话，一定是地力一直耗尽嘛，啊，你好米就没有了。对啊，所以我一听到这个计划，我就我很有兴趣哦。对啊，我也没有先问说要花多少钱。对啊，我是觉得说这个是一个值得投资的啦。稻壳碳化技术是工研院由竹材碳化衍生而来的，利用热空气往上升的物理现象而设计出的直立式生殖能碳化炉，稻壳由此倒入，经过碳化式螺旋形的管道，提供稻壳碳化过程中所需的热能及时间。旁边的收集室可收集稻壳低氧燃烧后的烟，经过冷凝之后所取得的副产品稻壳醋液。碳化稻壳是很好的有机介质及营养元素，食用时将土挖松，再与碳化稻壳混合，不但可使用在稻田，对于一般农地帮助也很大，可以维持地力，促进植物的成长。稻壳醋液
除了可以驱虫，也可混合在水里喷洒植物，防止病虫害，增添有机的营养元素。像这个稻草、哦、它如果被风吹，有没有？如果全部集中在同一个地方啊，然后农民在打田的时候，他如果没有把这稻草完全的打入这个泥土里面的话，会产生一个状况。比如说我水把它放进来以后，假设这个是秧苗的话，水一放进来，稻草就会浮上来，它就会把整个稻草都盖，秧苗都盖住嘛。啊，秧苗盖住的时候，秧苗照不到阳光，它就会死掉，会有这种情形呢、啊。如果说在整地的时候，或者是打田的时候，没有很确切的去把这个稻草这个打入田里的话，就会造成这种情况。所以会造成农民会有时候会去烧稻草的原因就是这样子。它还要有腐熟的阶段，腐熟阶段会产生甲烷气，甲烷气又会去产生到影响稻作根系的一个生长啊。那如果说以后这些东西都收集起来做碳化处理的时候，它一个可以解决农民认为不方便的问题嘛。第二个再来就是说解决它会去影响稻作生长的这个问题啊。因为我们处在池上就有那个义务要种好米，对啊，要不然池上这个招牌哦，因为我们时时都要把它擦得亮亮的这样。那万一哪天没有不亮了，我糟糕了。不只说影响我们，对啊，我们影响到其实是整批底下的农民。稻壳碳化计划已在申请经济部小型企业创新研发计划，希望在池上乡创造出新的产业链，更希望这项计划的成功让农民改变原先的耕作观念，用稻壳碳化技术帮助我们的农田变成产好米的土地，让每一片农田的产出为农民带来更高的经济价值。